预计的话，明天就有机会增强为轻度台风。今年第五号台风杜苏芮即将生成，外围环流预计下周一就会开始影响台湾天气。礼拜天到下礼拜一这段时间，太平洋高压的强度的如何，所以才决定它北转的分量有。台风路径预计下周二最为接近台湾。目前欧洲模式模拟台风会从菲律宾东方海面朝广东前进，而根据美国细级模式模拟的21条路径当中，就有5条会通过台湾或临近海域。杜苏芮有机会增强到中度台风以上，甚至有可能会比泰利台风还要强很多，还是要后续持续追踪观察。最可能的路径，还是以偏西北的方向通过吕宋岛这边，几率是最高的。当然也不排除有些部分的模式，它大概是在礼拜一的时候，下礼拜一的时候，它逐渐北转。到接近台湾地区，周日以前台风都会在菲律宾东方海面发展活动，对台湾还没有影响。未来雨势周五到周日受到太平洋高压影响，午后降雨减少，但东南部山区还是要特别留意午后雷阵雨。下周一到周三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这些地方雨势较为明显。东半部地区会有些局部短暂阵雨的状况，特别是东南部这边可能降雨会比较明显一些。气象局提醒，台风为台湾带来不稳定天气，雨势、高温都要特别留意。三立新闻江文贤、夏邦明 SNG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。